在本届上电影节的多功能剧中，还参与了多部作品主题曲的倾情演唱，用声音讲述不同的故事。再次欢迎周边的到来，也期待你在今晚的颁奖典礼上的精彩表现，请移步签名房间，签名留念。很多的电视剧的主题歌也是特别的深入人心，广为流传。终身为本次入围去献唱的有《三体》主题曲《永恒孤独》，《开端片尾曲》《My Only》，《贵手》主题曲《像鸟儿一样》，《人世间》歌曲《